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杀尘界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